谊林呢所在的位置，以前呢是一片垃圾场。我们来了之后呢，根据这个当地气候特点啊，选取这个乔木、灌木等具有防风固沙功能的这个树种，种植在这个友谊林当中。近几年来，通过中巴双方共同努力，已累计种植适合这个热带干旱地区植物数千棵了。中巴友谊林充分体现了我们瓜达尔港绿色发展的理念。友谊林不仅给当地提供了一个非常美丽的这个自然景观，改善了当地的自然环境，更重要的是带动了当地的就业。我们还向当地老百姓传授我们中国的先进技术，比如教他们这个如何扦插呀，如何嫁接，采用什么方法能这个种植方法能提高菊菌草的产量，什么阶段这个要除草啊、施肥等等。